沿着散步路步行，将会见到的下一件作品三号作品——水碣。人工瀑布直泻而下的这个地方是旧酒店用址，此处被指定为可在西归浦欣赏最佳美景的地方。 正因如此，西归浦市买下这片酒店用地后组建了公园，人工瀑布上增添了不锈钢大水珠，诞生出名为水碣的作品。这里蕴含着边漫步于丛林，边在人与文化、自然还有艺术作品相遇的乌托邦想要创建沟通场所的作者的内心，把瀑布当作舞台，一边戏水一边学习， 相互沟通的天真烂漫的孩子们和承载梦想的水珠，像戏剧舞台中的一幅场景展现在眼前。经过这道瀑布之后，雅致的赛奇金公园休息区正等候大家的光临。